大哥，这里是医院，你冷静一点。你最好祈祷这次文清没事儿。你为什么打他？你问问他，我为什么打他？怎么？这个是没改过数据，真实的检查报告。要不是因为这样。 前天晚上就能做手术了。还有，晚上你弟弟过来和文信关在房里吵了一架，完全是胡闹。他也太不拿病人身体当回事了。林医生，文信情况怎么样？不是很好。刚发生点事儿，我已经报警了。报警？发生什么事儿了？要报警？你还是去问文川吧。 警察来找文超录笔录了，小陈，你下去看一下，他脾气急，应付不了这事儿的。你让他自己去应付吧。他是你弟弟呀、啊。我只有一个妹妹，现在还在里面，生死未卜呢。 走吧。到底发生什么事儿了？文信的手术检查不达标，是周文川做的手脚。谁告诉你的？李医生。李医生是文信的主治医生，他比任何人都清楚文信的情况。 他总觉得有问题，所以重新化验了样本，发现数据被改了。为什么文川不知道他急需手术吗？他想让所有人都把注意力放到文兴做手术的事情上，以便掩盖他账目上的问题。 因为这几个公司账目对不上的事儿，你回去再仔细查一下。行了，你先回去吧。嗯，好的。 来了，进来吧。你们先聊。 我先进去了。到底怎么回事、啊？ 抱歉，我情绪有点激动。不早了，你们早点休息吧。 我去洗个澡。嗯。 衣服我给你放这儿了，我帮你洗头吧，好吗？ 我知道你很难过，我也想不到该怎么安慰你。 师爷。嗯，我想抱抱你。 文心会没事的，他一定会好起来的，你别太担心了。我看到你这样，真的很心疼。 昨晚没睡吗，文秀。 没事，一个茶杯而已。美心，有些话我不知道现在说合不合适。文馨他……放心吧，等他这次做完手术。 我会彻底带她离开，离开周家。好好照顾她。她知道你这么说，一定会好起来的。不过要先帮周生辰做完他想做的事情。<laughs> 我也不知道上辈子欠了他什么，就这么义无反顾的陪着他。 上辈子，上辈子欠他的人可多了，他身边的所有人都对他掏心掏肺。师爷。嗯。嗯、之前，自排名那件事。我知道。 你别多想啊，我是想说，这件事情在我这儿已经结束了。嗯。 一个问题啊，你别生气。什么问题啊？题啊林叔说你没准备接家里的生意，那你以后结婚怎么办？研究员的工资够用吗？我们研究员的工资不低。那我给你攒的，万一你和妈以后彻底闹掰了。 我给你买婚房，我自己有房子啊。你自己是你自己的，我给你攒是我给你攒的，而且我一辈子都在家里，这个钱我也用不上。你一辈子住在家里，以后不嫁人啊？嫁人，嫁人你再给我买呗。 哥，我知道你现在结婚了，可能不常回来，也知道妈对嫂子的态度会让你心里不太舒服。但你要是实在忙没时间回来的话，记得多打电话。知道了，我有机会一定多回来看你们。你自己多保重身体，走了。 大少爷，怎么买这么多东西啊？冰箱放不下、啊。我把结婚以后你做过的所有的菜都买回来了。馋了？给我做菜吃好吗？嗯。回家吧，给你做好吃的。我来吧。 出发的是我来吧，不用你帮忙。我去睡会儿。嗯。